Avinu Shabbat Shamayin， 我们在天上的父，我们感谢赞美你，你是那一位昔在今在以后永在的全能者，你是我们的神，你是我们的王，你是那一位爱我们爱到底的救赎主，我们感谢你，他们今天从你的话语里面再一次的带我们进入你心的深处。主，我们要听见你的声音，因为我们要行你喜悦的道路。祷告感谢是奉靠耶稣啊哈马谢赫，救主耶稣基督宝贝的名，阿们。感谢主。虽然我在这里讲过很多次，但是呢，我还是要提醒大家，你们知道在第一世纪的时候，第一世纪，这个世纪是以耶稣基督降生开始，这个世纪不是世纪前，是世纪后。在那个时候，我不要讲到第二世纪，我也不要讲到第三世纪，我只要讲第一世纪。你知道在第一世纪的时候只有一本圣经，现在我也是一本圣经，但是那个时候的圣经就是摩西五经、先知书，还有我们称为智慧书、诗篇、箴言、传道书等等的。曾经有人问一位很有名的犹太人的希伯来的这个拉比，如何能够明白圣经？他说，摩西五经就是我们所说的妥拉，创世纪、出埃及记、利未记、民数记、生命记，神的话、神的道。其他的呢就是注释书，想想很有道理的。这五本书充满了神说，神说，神说，神晓谕摩西，神晓谕人所说的话，从他口中所出来的一切的话。为什么我要提这个？从今天开始的妥拉，一直到出埃及记的结束，还有利未记，进入一个主题，这个主题就是圣所或是会幕，这其中的运作跟神跟人的关系，很长的篇幅，我们不可能在这里一个小时要明白会幕真理，可是这是神的百姓跟他立约之后的百姓一个中心，所有的生活、食衣住行、起居，任何的思想都是围着这个圣所会幕运作的。重不重要？非常重要，非常重要。因此如果我们不明白这个会幕真理，我用会幕真理四个字来形容啊。如果我们不明白会幕真理，我可以很大胆的说一句话，其实我们没有办法解释好新约圣经。或许有人会说，你是谁啊，你讲这种话。我还是要说，若是你不明白这个会幕真理，你也不明白这个会幕或是圣殿，在以后叫做圣殿，这个跟以色列百姓和犹太人的关系，事实上你很难去讲对新约圣经几乎都是犹太人所写的，这个新约圣经你不会知道。你要知道说，这些百姓跟这个圣殿的连结
生活中心，一年三次他们要到耶路撒冷去，没有改变。耶稣都是，主耶稣在世的时候一样的，他过安息日，他安息日到会堂去，一年三次他到耶路撒冷去。你如果不明白这一切的中心，你其实很难明白保罗在说什么，四福音的作者所记录的是什么，使徒行传在讲什么。所有的新约作者包括保罗、路加医生，彼得、约翰、雅各、犹大，这是主耶稣的兄弟，他们在写书信的时候，在写新约书信的时候，或许他们假定他们的对象、读者接到书信的时候，对于这些圣殿的运作是很熟悉的，他不需要去解释很多。你知道书信的结束在100年或是190年到100年，老约翰还在，他最后一个写完，但是大部分的书信是在圣殿被毁之前，圣殿70年主后70年被毁之前写成的。因此当他们在写这个书信的时候，圣殿仍旧在那里。保罗说他深深的知道这个奥秘，他知道圣殿的奥秘所指的、所预表的是谁、是什么。希伯来书的作者带我们进入那个奥秘的打开。如果你好好的研究或是读这个会幕真理，你会对希伯来书作者所写的终于恍然大悟他在讲什么。因此我说这个重要，使我们现在2000年之后的我们必须要回到那个时刻，回到西乃山山脚下。我们必须要知道神在讲什么，神为什么要做这些事情，神创造天地万物的神，创造你、创造我的这位神，史前无力的从天降下来。我们在这里讲什么？我们在这里讲天开了，到现在天还是开着，那位神跟你的连结没有改变。我们要正确的真正的来明白这一段。过去或许我们每次读圣经读到出埃及记，你能够读到25章已经很了不起了，是不是？很多的时候我们读到西乃山就再也读不下去了，像今天在读的妥拉，这一点一滴一点一滴，你知道在读什么吗？事实上有人说你就是照着神所指示的写在圣经上的话，没有人能够把这个圣殿会幕真的照这个盖起来。你就是仔仔细细去研究，你都无法拷贝。神知道他在讲什么，神直接跟摩西讲。当他在西乃山跟以色列百姓立了婚约之后，我很喜欢用这两个字、哦、你要知道神是与以色列百姓立婚约，你再也没有办法用其他的关系来形容这个关系、啊、他跟世界上的强国，与那些他俘虏的或是说他打败的这些国家来订约，这样的一个关系都没有办法真正的来表明这位神
至高的神，统治者，全地的统治者，除他以外没有神的这一位神降下来，跟他拣选的一小群百姓带他们出来立约，这样的一个关系，透过后面的生命记，或是说我们说后面的先知书、智慧书、雅歌，点点滴滴透露出一件事，就是神在他的心里面，他与以色列百姓立的约是婚约。何西阿书可以表明这样的一个心态，这样的一位神。我相信我们当中，我们没有一个人可以很随便的说，我看到一个人我就跟他结婚，我们都不要谈爱，没有爱情我就结婚，很难的。或许有人说古代哈，媒妁之言，像以撒看到利百加先跟他成婚之后他就爱他，里面有爱，婚姻关系一定有爱，而且那个爱是绑在一起的爱，不能分开的爱。所以当你知道这一位神像以色列百姓说，你们愿意遵循我的话，听我的话，听从我的话，遵循我的约吗？以色列百姓说我们愿意，于是神就开始进入那个立约的程序。我们在上几个礼拜里面已经学到了，你要仔细的去看，仔细的默想。我常常会去想不可思议的一件事情，然后神把这个婚约内容，婚约内容直到现在，你知道犹太人还是继续有结婚的时候还是有婚约吗？啊，婚约里面都有内容的，做丈夫的要怎么来爱我的妻子，你是我的妻子，我聘你为妻，我要照顾你，我不会使你缺乏，就是有一天我们要离婚了，我还是要给你一大笔钱，这里面都详详细细的记载着。这是人，我讲的是神，神跟百姓立约，他从来没有想到说我要跟你离婚，他就讲我是圣洁的，所以你们要圣洁，因此这个约书里面要你们有路可以成为圣洁。现在开始，今天开始，这一位圣洁的神住在人不能到的地方的这一位神亲自下来，他说，说了一句简直是不可思议的话，他说我要住在他们中间，我要住在他们中间。这不是一件小事，不是一件小事，弟兄姐妹们，这一位神他不需要任何人，你知道吗？他不需要你，不需要我，但是他说什么？他说我要住在他们中间。这个住在他们中间，他要有一个家，我既然结婚了，我既然把你娶回来了，我就要建一个家，使我们可以永远住在这里，永远在一起，这是神的心。因此有人说创世纪第一章，神的创造，第一天，第二天，一直到第六天，他其实就是在造一个家，造一个家，伊甸园，伊甸，伊甸是，伊甸是一个好像圣所一样，伊甸，然后当中有一个园子，这个园子好像至圣所，神在那里来造访他所造的人，亚当夏娃，他爱他们，他跟他们在一起。但是很快的我们知道这个家被破坏了，因此当我们讲到出埃及记的时候，神经过了2000年长长的一段时间，他又开始建造。出埃及记是他在建造他的家，如同创世一样。我在这里先停一下，当我在讲说神在创造一个家，他要一个家的时候，
我们亲爱的弟兄姐妹们，你不会觉得哇，我以为他是神呢，他是高高在上的，摸不着的，远远的，不管我的事的。不是，听进去不是，他要一个家，他要住在我们当中，他要住在我们里面，他要跟你建立起一个亲密的关系，他要把他一切跟你分享，凡我所有的都是你的。这就是希伯来婚礼很重要的一句话，凡我所有的都是你的。我们今天人有钱人结婚的时候绝对不敢讲这句话，绝对不会对他要娶的这个妻子说凡我所有的都是你的，他们要先签字，有一天我要是跟你离婚了，你绝对不可以分我的财产，你只能得多少而已。可是这位神跟他的百姓，跟他所愿意的这个百姓立约的时候，他要来跟你住在一起，他要住在你里面，他要跟你有亲密的关系，他要对你说凡我所有的都是你的。你要不要？你要不要？我们从来都不认识这样的一个神的心意，这样的一个关系，我们轻看，或是我们根本不知道，我们不读圣经，我们不学习，或是没人说没人教，我们不知道。但是今天出埃及记25章开始，其实我们必须要读一下，你看看出埃及记24章，24章后面，耶和华对摩西说，12节开始，你上山到我这里来，住在这里。摩西做代表，你来住在这里。我要将石板，并我所写的律法和诫命赐给你，使你可以教训百姓。这个约书，属血肉会朽烂的，这样的人，跟这位永活的真神，赐生命的主，连接在一起的时候，我们要知道有路走，我们要知道有一条路。你不学习你不会知道的，你知道吗？这个不会自然而然你就知道，你要学习。神要摩西上来，我要把我所有的，我的话语，我的心，上个礼拜讲过神的律例诫命典章，你怎么去遵行，你必须要从心里面去遵行，你从心里面来认识这位神的所事，你才能够从这些话语里面得到他的所事，成为你才能够成为他真正的心腹。有个过程，神非常热心，烈火的神非常热心，他告诉摩西，来来来，你来住在这里，我要告诉你。我们相信在这一段时间，神把他创世的事情一一的讲给摩西听，摩西在那里写下来。我们看16、15节，24章15节，摩西上山，有云彩把山遮盖，不管这个山多高啊，云彩把它遮盖。耶和华的荣耀停于西奈山，云彩遮盖山6天，这很奇妙啊，6天。摩西等在半山腰啊，等在那里，他要我来，但是等在那里。第七天，神的时候到了，他从云中召摩西，对摩西讲话，耶和华的荣耀在山顶上，在以色列人眼前。你记住这一句话，这个山离他们不远，云彩他们看得见，他们看见那个云顶端，西乃山的山顶上有什么？有神的荣耀，有神的荣耀。
耶和华的荣耀在山顶上，在以色列人眼前形状如烈火。他们看到这个山好像在烧一样，烈火。我相信跟摩西所看到的一样，有烈火，可是不会把山烧掉；有烈火，不会把那个荆棘烧掉。烈火。于是摩西进入云中，上山，在山上四十昼夜。接下来所记的就是神在告诉摩西，今天的妥拉题目叫 Teruma， 或是翻作礼物，或是翻作贡献，但是事实上希伯来文还有一个意思，就是高高举起来，将你的礼物你的贡献高高举起来。这位神告诉摩西，告诉摩西二十五章第一句话，你告诉以色列人，当为我送礼物来，当为我送礼物来。我们几年前都已经讲过 这一句话了，可是我还是要提醒大家，如果是你第一次听到的话，什么东西不是神的？有没有东西不是神的？什么都是他所造的，连我的生命气息都是他给的，是不是？一切都是他的。你今天以为你拥有的，不管是物质，不管你看得见的，当然只看得见的，你以为是你有的，是你的。我们等着吧，给你100年，100年之后还是你的吗？你不在了，不晓得到落到谁的手里去了。所有的东西都是神的，记住这一句话。所以神在这里，在过去他带以色列百姓出来，每一件事情是不是都是神在做的？食灾，在埃及，过红海，赐给他们玛纳，磐石出水，每一件事情是不是都是神在做的？但是今天来到了这里，在山上与他们立约之后，立下婚约之后，神说什么？为我造圣所。我们要仔细的留心的看神的心意。如果你读妥拉，你读神的话语，而没有摸到神的心的话，白来了，白听。当然我们今天都已经知道结果，但是你要仔细的听，这是神在山上对摩西讲，讲一句话，我用一个人明白的话来说，为我造内室，为我造一个内室。内室是什么意思？内室平常的人可不可以进去？你家里有没有属于你的一个内室，是别人不可以去的？但我讲的是结婚以后，如果你还没有结婚，那谁都会到你房间去。如果你结婚，你一定有一个房间，这个房间叫做内室，是你跟你另一半的，你的配偶的，没有人敢随便进去，你门一关，只有你们两个，你知道吗？我们不久可能要学习雅歌书，其实这几年我在学习，我在听，我在看。你如果不知道圣殿会幕真理，其实很难明白雅歌书。我再讲一次，你必须要知道会幕真理，你才能够或许稍微明白雅歌歌中之歌。神告诉摩西，为我造一个内室，使我可以住在他们中间。希伯来字其实是好使我可以住在你里面，你中间是个人的，
就像在西乃山上，当神的话跟你立约跟你求婚的时候，是个人听见的，每一个人，不是笼笼统统一个国家大社会一起领受，是一起领受，没错没错。可是呢，是你个人，个人听见，在那里我可以住在你的里面，我可以住在你的里面。因此今天这个礼物送来，这位神邀请每一位跟他的密切的关系，邀请你跟他有直接的关系，这个圣所，这个内室是你有份的，你有份的，一起建造的。这个认识跟这个真理实在是超过我们所能承受的，我们真是不明白，真是一个奥秘。直到保罗为我们打开这个奥秘，你才明白。整本圣经从妥拉一直到启示录一点都没有冲突，一贯的，一贯的。这位神是同一位神，他的心意是一样的，你知道吗？他的心是一样的，从一开始创造天地，目的他要跟人同在。我相信我去年讲过，你们可以再回去听哦，我不能再重复又重复，我自己都不记得那么多。去年我们有讲到一句话经文，这是去年的经文，列王记上八章二十七节，还有以赛亚书六十六章一节。人会发出一个问题，这个问题就是，神果真住在地上吗？这位神真的住在地上吗？看啊，天和天上的天尚且不足你居住，何况我所建的这殿呢？这句话谁说的？所罗门，建殿的所罗门说的，他的祷告。你真的住在这里吗？天跟天上的天尚且不足你居住，你是何等伟大的神。这个殿小小的，我还要再重复，在宇宙当中他拣选一个地球，地球是只有一点点。这个礼拜我都讲过，如果地球像一个高尔夫球那么大小，太阳有一辆校车装满了高尔夫球，塞满了这 整个 校车那样大，你知道太阳有多大吗？就那么大。感谢神它很远呢，离我们不是很近呢，它靠近一点我们就烧死了。但是地球只有一点点，然后他在这个一点点的地球上看不见的，不算什么的上面呢，他拣选了一小块地，不足提的一小块地，叫做以色列。在这个小小的一块地上呢，他拣选了一个地方，他叫做耶路撒冷，我们都去过。然后在这耶路撒冷呢，他拣选了一个小小的，现在看起来都不像山了，摩利亚山，我觉得它像平台，就一个平台，平地建起来的一个平台而已。然后他站在那个地方，两千年前，两三千年前盖了圣殿居住在那里。这是一个开始，今天二十五章是一个开始，是一个会幕，更小，小小的，不足提的。而这样一位伟大的神，他要住在这里面。其实犹太人都知道，是的，你眼睛可以看得到会幕，你也可以看得到云柱火柱，但事实上这个小小的会幕跟着他们在旷野移动的这个会幕，很奇妙的，很奇妙的。眼睛看实体，事实上它是在永恒当中的。
我没有办法去形容，你要去明白。你一走进那个门，你就不再一样了。你只要走进那个门，你就不再一样了。我们要一点一点来学习今天的。我没有办法在今天讲完这些会幕里面的建造，每一样东西都有它特别的意思。我们要花很多的时间，恐怕几年的时间，有人花几年的时间在研究这个会幕真理。这就是为什么神告诉摩西一件事，不管你造什么，我指示你的，你制造帐幕、会幕和其中一切的器具，都要照我所指示你的样式，要谨慎做这些物件，一点一滴的物件都要照着在山上指示你的样式。我们来思想这些，要照着在山上指示你的样式立起帐幕。或许你可以从希伯来书的作者所写的明白一点呢。我只举一个小小的例子，第八章第五节，希伯来书他说，他们供奉的是本是天上事的形状和影像。意思就是在地上看得见的会幕，或是所罗门所建的这个圣殿，或是两千年前希律所盖的这个第二圣殿，你看得见的其实只是什么？影像。影像就是什么？你的影子，不是实体。但是我问你们一句话，想想看，我这个人大人，我如果走在阳光底下，阳光一照过来，我会不会有影子？会。但是我的影子可不可能像一个小孩子？我的影子可不可以像一个别人？我的影子是不是跟我一模一样？他是影子，但是是我的影子，对不对？一模一样的，不可能变成别的样子的。我的影子看过去它代表我，是不是？甚至于有人说，他你如果跟一个人很亲密的话，很爱的话，你看到影子你都知道这是谁的影子。你们认得出来吗？不要看人，看影子，我看到影子我就知道是谁了。我们对人有这样的认识吗？正如摩西将要造帐幕的时候，神蒙神警戒他，用警戒两个字告诉他，摩西说，你要谨慎，谨慎你就要小心，你要小心，做各样的物件都要照着在山上指示你的样式。我们刚刚有没有看见摩西上山呢？走到半山腰等六天，第七天神说上来，他就进入云中，看不见，整个的山顶都是烈火。以色列百姓看得见的，看得见烈火，看不见摩西。难怪他们会以为他大概烧死了，不晓得发生什么事了。你对神不认识的时候就会这样想，要抓住认识神，更多认识他，就不会出错。我深深的相信，神所在的地方不受时间空间的限制。摩西表面上看起来他走上西乃山，没错，因为神就在那里。可是当他进到神的面前的时候，神同在的那个时刻呢，我相信他进入了神同在的那个永恒里面。你信不信？虽然保罗说他曾经在第三层天听见他不知道的言语，因此我们就说神在第三住在第三层天，第二层天已经被这个撒旦掳去了，住在那里。
第一层天呢，是我们所看得见的这个天是人的。我一直没有办法完全的接受这样的说法。我所要讲的是，神充满万有，你信不信？他允许撒旦在那里走来走去，他看得见，他可以命令撒旦停止，是不是？神讲话，撒旦不能不听的，对不对？他没有一个地方他去不了，他没有一个地方不是在他掌控当中，对不对？有神在的地方，永恒就进入了宇宙。这个时刻，这个永恒入侵了地上。摩西在那里，摩西见到神的面的时候，他其实就来到了玻璃海前面，他就看见了神所居住的地方。我相信在那里，如同希伯来书作者所说的，在那里有一个真帐幕，是不是？希伯来书作者也这么讲，我们一定要看一下。如果你对圣经不熟的话，你还以为我自己在编造哈？我们来看，第八章，我们所讲的是其中第一要紧的，第一要紧的就是我们有这样的大祭司，主耶稣成为我们的大祭司，已经坐在天上至大者宝座的右边，在圣所，就是真帐幕，真帐幕里做执事。我们刚刚已经听到大家在读妥拉，读25章、26章、27章，神告诉他们怎么做帐幕，圣所里面的东西你要谨慎，你所做的一定要照在山上，你来的时候我指示你的，你已经亲眼看见，我都可以很大胆的说，摩西亲眼看见那个真帐幕，他看见了真的圣所，他看见了，他知道在地上所建造的没有办法比拟的，绝对没有办法比拟的。这些日子来我一直在看神，奇妙的很，真的很奇妙。我几次每一个，几乎每一个礼拜我都会提，天上有一个耶路撒冷，地上有一个耶路撒冷，现在你看不见圣所，但是天上有一个真圣所，地上好像没有大祭司了，尽管犹太人已经选出他们的大祭司，但是我们有一位永远的大祭司在哪里？在天上，在神那里。他那个职分是永远不会更替的。因此，你就要知道为什么你在地上所见的任何东西，这些东西每一件都是从神口里讲出来的，你一定要照着我告诉你的话，跟你自己看见的这些真的样式照出来，不可以随便，不可以凭你自己想要的去做，一点都不可以。你不可以把金子换成铜，你不可以把银子换成金子，不可以。我们看到这里，我们已经知道了，在至圣所，圣所里面每一样的物件都是什么？除了他柜子木头用皂荚木包金之外，每一样东西都是金子。你看到没有？金子代表什么？代表神性，代表神。可是当我们在会幕这个帐篷帐幕四周的时候，你已经开始看到什么？银子。银子代表什么？救赎。感谢神，我们在这里讲过很多次，大家都进去了，代表救赎。铜呢？你会在外面的这个帐幕里面看见铜，铜代表什么？代表审判，代表审判。所以在外院里面的祭坛完全是用铜做的，铜祭坛，
同祭坛。我们稍微用一个小图来认识一下，你一定要认识这个帐幕会幕，会幕真理你就要认识每一样东西了。我们知道在至圣所最里面 也就是神告诉摩西为我盖圣所，最隐秘的地方至圣所，在那个地方只有一样东西，这个东西是什么？约柜。约柜，约柜下面有一个柜子，皂荚木包金，脚上有四个环子，杠插在那里，不可以拿起来的，全金的。然后呢，柜子的顶上呢是施恩座，施恩座两旁有两个基路伯，你如果仔细去看，基路伯用什么东西造成的？金金金金打成的基路伯在两边，但是他们的翅膀要连在一起。圣洁，今天唱卡多西卡多西卡多西，在那里神说这个地方我要在这里与你相会，我要在这里与你讲话。摩西一到这个地方盖好之后，进入这个地方，他立刻就在神的面前，他立刻就进入了天堂，立刻就进入了那个永恒的地方，你知道吗？后面以色列百姓犯罪之后，有了祭司，这个祭司一年才能进去一次，才能到那里去一次，带着赎罪赎罪祭赎罪的血。至圣所跟圣所，这个是圣所之间有一个幔子，幔子遮住。圣经告诉我们，你要拿蓝色紫色朱红色线和捻的细麻，用绣花的手工织帐幕的门。我要念26章31节，你要用蓝色紫色朱红色线和粘的细麻织幔子，以巧匠的手工绣上基路伯，要把幔子挂在四根包金的皂荚木柱子上，柱子上当有金钩，柱子安在四个带卯的银座上，隔开至圣所跟圣所，金子挂在那里，但是底下是什么？银座。我如果要细细的说，我们今天没时间了，你就放在心上好了。要是幔子垂在钩子底下，把法柜，法柜就是月柜，抬进幔子内至圣所，这幔子要将圣所和至圣所隔开，也就是没有办法直接就走到至圣所，也是在圣所外面，祭司天天在那里服侍。在外面的圣所有什么东西呢？金灯台要靠着南面放，陈设饼桌子在靠着北边放，然后这里有一个香坛， OK， 有一个香坛，这么简单，里面没有外面的光可以进来，只有那个金灯台，祭司天天要在那里点灯，只有那个灯，没有其他东西，就这样子。刚刚已经讲，金灯台是用金金一他连德打出来的，金金。陈设饼的桌子呢，又是皂荚木包着金，可上面的器具呢都是金金的金子。金香坛也是皂荚木包着金子，圣所。然后从圣所走到外面。外院，这是会幕，跟圣殿就不太一样了。有两样东西，有两样东西，一个是铜祭坛，用铜做的；一个是洗濯盆，也是铜做的。圣经告诉我们，后面告诉我们说，这个洗濯盆是用女人的镜子，铜镜捐出来，拿出来，然后打成的。
所以整个会幕里面就这些东西，但是写了真多啊，点点滴滴啊，你都不能够轻忽啊，什么地方要用金子，什么地方要用那个细麻。有一件事情很奇妙的是，到现在我也不太明白的，你知不知道圣经里面告诉我们说，你不可以穿羊毛跟细麻织成的布，不可以掺杂羊毛跟麻，你有没有听过？利未记十六章有没有听过？有。可是你知道在这里圣所，你知道这些蓝色线、紫色线、朱红色线是什么线吗？他们是羊毛线。我看了犹太的希伯来圣经，哇、哦，羊毛在这里，羊毛跟什么？跟细麻粘的线怎么样粘在一起织成的？你不太明白为什么？或许我们可以从一件事情来明白：做香的那些香料、香膏的，神说什么？你绝对不可以仿造，仿造的话就要被从民中剪除，对不对？或是我再用一个你们会醒过来的一个例子，你知道神造人，在创世纪第一章，他告诉我，告诉亚当夏娃，你们要什么？生养众多，遍满地面，对不对？所以生养众多，一个男的一个女的生养众多，就表示两个要不要有关系啊？要有关系。所以如果所有的性关系在婚姻里面是蒙福的，是圣洁的，所有的性关系在婚姻之外是污秽的，是不洁净的。羊毛跟细麻捻的线你不能穿，但是在圣殿里面，在圣所里面，神使用它成为圣洁。我放在心上，今天我要告诉大家，这个会幕里面的每一样东西，甚至于整个的会幕，都跟谁有关系？都跟我们的主耶稣有关系。你不能随便，他是那个真正的圣殿，真正的圣所。这底下这个是影子，你这个影子所造的一定要跟这位真的一样。所以摩西，你要谨慎，你所做的每一件事情，吩咐你的每一个物件，都要照着在山上所指示你的，或是所让你看见的。我相信摩西生命的改变就是在那一刻，当他看见了这个真圣所是谁的时候，他完全改变了，他不再一样了。这位摩西40年之久可以继续在神的家中忠心的服侍，不再一样了。我们看见约翰福音告诉我们，你知道整个会幕只有一个门，在这里只有一个门，也是用幔子。主耶稣说，我就是门，他是羊的门。你如果不借着他，你有没有办法去亲近神？绝对没有办法。就这个门，你想爬进来啊，他说那个是贼，没有其他的路，你一定要走这个门。但是你要来到这个门，你如果不是利未人，你如果不是祭司，你进不来的，你知道吗？那以色列百姓怎么可以进来？你如何能够进去？你必须要牵着牛羊雏鸽来做什么？来亲近铜祭坛。这铜祭坛代表什么？预表什么？它是逾越节的羔羊，除去世人罪孽的。牛羊的血
如何能够除掉人的罪，只因为这个预表，这个直接指到耶稣基督，神的羔羊，2000年前他在十字架上被钉死在那里流血，手脚肋旁流血死了，在祭坛上他死了，他成了挽回祭，所以从那个时候开始，一次做成就永远有功效了。我们每一次来到祭坛，我们每一次来同祭坛，从他进来经过同祭坛，你一定要纪念他，你不能跳过去，你一定要纪念他所做的，你知道吗？很多人说你不要再去提罪，你不要再去讲什么，不是，他要你纪念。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要过逾越节，年复一年你要过逾越节，你要纪念他如何为我舍命，他成为那个终极的祭牲，靠着他死的权势就不再有了。你们明白我每次在这里告诉你们吗？信耶稣的人不会死吗？就在这里，你知道一进入这个会幕，进入神的所在的地方，死是没有权势的吗？死啊，你的权势在哪里？你的毒钩在哪里？没有了。从耶稣基督进入以后，死亡被生命吞噬了，死亡被生命吞噬了，在这里只有生命。可是你一定要经过同祭坛啊，你如果不经过同祭坛，你没有办法再靠近了。所以你进入了同祭坛，洁净。我们来看，还是要看一下希伯来书。这希伯来书第十章，让我们看见19节，弟兄们，我们既因耶稣的血得以坦然进入至圣所，是借着他给我们开了一条又新又活的路，从幔子经过，这幔子就是他的身体。刚刚我们已经讲过用幔子做，对不对？他说连幔子都是他的身体。又有一位大祭司治理神的家，大祭司是谁？就是那个幔子，就是那个祭牲，神的羔羊，都是他。弟兄姐妹们，都是他。你看到会幕，你看到的都是耶稣基督，你知道吗？22节，并我们心中天良的亏欠已经洒去，身体用清水洗净了。经过同祭坛之后，你要来到洗濯盆，你要洗干净，洗你的手，洗你的脚，你可以继续服侍他。我们心中天良的亏欠已经洒去，身体用清水洗净了，现在要存着诚心和充足的信心来到神面前，来到神面前。他所做的是为我们开了一条道路，使我们可以直接来到圣所。今天25章，神是预备圣所，要以色列百姓立刻就来，立刻可以跟我一起在内室里面。我巴不得就是此刻可以跟你们在一起享受，如同当年，我相信神怀念那个亚当堕落之前的那一段时间，他来造访亚当，跟他同走。他迫不及待的，他盼望跟这一群刚刚立婚约的这一群百姓，个人每一个人，他可以跟他们亲近。做圣所先，从里面开始，哪有人盖房子从里面开始盖起的？没有啊，是不是？你盖房子一定从什么？把地基、四面的那个骨架先弄好，是不是？然后再板子，然后再隔间。神不是，为我造圣所，从里面开始，从中心开始。他何等的爱这些属他的百姓，但愿这群百姓能够知道他的心。在此刻，只有摩西看见、听见、体会到了，
真正的爱这位神，再也不会改变。所以弥赛亚耶稣的洗濯盆或是洗涤盆，我们心中天良的亏欠已经洒去，身体用清水洗净了，现在我们可以进入圣所。可是我要很大的叹息，我要说今天在教会里面，基督徒或许有上亿的基督徒，我们看见这个图，有多少人在外面？你知道以色列百姓可以进入外院，可以就近同祭坛，多少人看见我带来的牛羊献上了，或是我看见耶稣基督已经为我除去了我一切的罪了啊，我已经进来了，我可以了。很少很少的人，很少很少的人愿意再一次的走进那个门子，走到圣所里面去，能够享受他给你的生命的粮，能够享受他的话语光。我不知道你今天，我们很多人在教会里面，我们喜欢教会给我们很多的安排的专题讲座，所有的专题讲座不在圣经里面，或是借着圣经一节经文我们就可以开始开一个讲座。许多人的方式偶然回到神的话语，多少人跟随的是人的话语，人怎么说你信他信得不得了，死掉的人你都信，你知道吗？但是你就不肯来亲近这一位永生的神。我已经讲过，经过同济坛这个圣所，来到神的里面，死亡已经被吞噬了，一切都是生命，一切都是新的。但是你要来亲近他，是否因为这样，所以只有祭司可以进入圣所？或是因为这样，所以只有一年一度这个大祭司可以进入至圣所？但是弟兄姐妹们，刚刚我们已经看到希伯来书的作者告诉我们，这个门子已经打开了，他自己用他自己，哪一件事情不是耶稣，哪一件事情不是耶稣亲自做成的？都是他，他是光，他是世界的光，他是真光。人不是光，你今天跟随谁？你跟随人，你以为他是光，他讲的话可以听，我跟着他，我 跑去接近他，甚至他死了我都要他。你为什么不跟随一个活的神呢？单单要这一位活神呢？你要走进去，难怪人那么少，能够知道神的话语，能够领受神的话语，能够单单只有神的话语，吃神的话语，陈设饼。他是生命的粮，他是世界的光。他说你们就是光，你们就是盐。这位神没有改变呢，这位神何等的，从那个时候到现在，到现在此刻，何等的渴望他的百姓就是这样进到他里面来，他在他们里面。我们哪里能够有光啊？如果不是你里面有耶稣的话，我们不会有光的。但是耶稣在我们里面，我们就会有光。世界真光在我里面，有没有？他们说陈设饼在圣殿里面，说何等的奇妙，每个安息日
放进去十二条这个安息日的饼，热腾腾的从旁边的那个烤箱里面拿出来放进去，摆设在那里，然后把旧的上个礼拜的那个安息日的饼拿出来给谁吃？给所有的祭司吃。后来祭司越来越多了，大家一起分，他们说吃那个饼就好像刚刚从炉子里面出来一样，上个礼拜的耶。神迹其实在这里，神的话语永远是新鲜的，你知道吗？神的话语永远是新鲜的，吃了饱足了，你不需要吃一大块，据说那么多人分，你只能分到一口，一口就够了，一口就够了，你吃了。相谈，他是大祭司，他为我们代求，每一天早上一只羊羔，晚上一只羊羔，晚上羊羔献完之后，大祭司带着香呢，很香的香进入，就在圣所金香坛烧那个香，那香气，耶稣基督的香气，人家一闻，据说多远都闻得到真正的香味，真正的香味。我们身上应该要带着耶稣基督的香味，对不对？我有时候闻到香味，我必须要一个一个去问了，你身上有没有涂香水？如果都没有人涂香水，我还闻到香味，感谢主，或许人子耶稣，神子耶稣正在我们当中行走。我还在期待，但愿那个香味要从我们身上发出来。我们身上不应该再带着死的气息啊，死的气息不应该有，你那个香味怎么来？在跟他亲近当中，天天的亲近当中，亲密的亲近当中，成为摩西，世界上最谦卑的人，没有一个人像摩西。你如果天天跟这位伟大的神，万王之王，万神之神见面的话，你还会以为自己很了不起吗？不可能。现在从圣所我们可以直接进入至圣所，很多人误会，以为说我们可以进入至圣所了，我们已经可以进入至圣所了。我告诉你，若不借着耶稣基督，若不在耶稣基督里面，我劝你还是不要去吧。你一定要在耶稣基督里面，你才可以进入至圣所，永远都要靠着他。你不能走到这里说我不需要了， no， 你永远都要靠着耶稣基督，你永远都要跟他连在一起。你现在你可以来到至圣所，至圣所做什么？你要瞻仰他的荣美，你要看见他，不是吗？与神亲近。我不知道我要哭还是要笑，要走这么远的路，而今天当下神已经邀请摩西，你为我造一个圣所，使我可以住在他们中间，这样的一条路竟然走这么久。到今天弟兄姐妹们，你说你借着耶稣基督，为什么你还在外院徘徊？你为什么还在祭坛旁边，一天到晚在祭坛旁边徘徊？你不知道你可以走进去了吗？你不知道你不再一样了吗？你已经有个全新的生命了吗？这位耶稣，主耶稣，在那个时刻他带到这个时刻来，我几次要告诉你们，我们一定要回到那个时刻，把那个时刻带到这个时刻来。神说我要住在他们当中。哎呀，这个婚姻呢，让他伤了多少心呢？他爱以色列爱这么久，以色列却一直伤他的心。他最后说，你们行邪淫了，你们去爱别人了，你们没有专心爱我。他大可以把这个约不要了，就像我们大家所说的不要了，
没有啊，你知道吗？这位耶稣，这位神立约的使者，这位神自己，2000年前，他道成了肉身，活的妥拉，活的话语，神的话，道成了肉身，就是道，住在我们中间，简直不可思议啊！他要的就是要住在他的百姓中间，他要住在他们中间。耶稣在世33年半，他没有离开以色列帝国，他没有到 外国去旅行，在那个地上，在那地上行走，道成肉身住在我们中间。这个住在我们当中，用原文来讲，就是他在我们当中支搭帐篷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同样的话，他在我们当中盖会幕，住在我们当中。这个神不离不弃啊，你一定要记得，不离不弃啊，他不会放下你的，他不会离开你的，他绝对不会丢弃你的，你知道吗？不会。就算他要付上他的生命，倾倒他的生命为你为我，他都要，他要住在我们中间。你以为这个是小事吗？但愿神给我口才，如果我说的不完全，不是他的道，不完全是我。你要明白啊，他那个心，他那个心。主耶稣说，有了我的命令又遵守的，我的命令，就记得那个时候只有这本摩西五经啊，先知书啊，这本你所谓的旧约啊，犹太人叫希伯来圣经啊，塔纳赫。有了我的命令，他是那一位神，他的门徒之道，又遵守的，听到我的话又遵守的，这人就是爱我的。我每次都要提醒大家，你不要跟我讲你爱神，你爱耶稣，你有没有遵行他的话？他的话，他的道，他是活的妥拉，你有遵行吗？他说世界要废去，我的话一点一话都不会废去，就是世界会废去的话，他的话一点一话都不会废去。他说爱我，神定义爱他，定义什么是爱他的人，就是有了他的命令又遵守的，爱我的必蒙我父爱他。你遵行他，因为他就是那个话，就是神的话，就是神的道。你爱我，我的父就要爱你，我也要爱你，并且要向他显现。爱我的必蒙我父爱他，我也要爱他，并且要向他显现。约翰福音14章21节，下面他又说，耶稣回答说，人若爱我，再讲一次，人若爱我，就必遵守我的道，就必遵守我的妥拉，就必遵行神的话语，我父也必爱他。讲多少次啊？神所爱的人是谁？是那些愿意听从他的话，遵行他的约的人，并且我们要到他那里去，与他什么同住。这位神都永远不会忘记，他要的是什么？他要与他同住，他要与人同住。人呢，希望你不要跟我同住，免得我受约束，免得我很多事不能做，是不是？有些人告诉我，他不能现在决志信耶稣，为什么？因为我知道，我如果决志信耶稣，我很多事我不能做了，我也不能抽烟，我也不能赌博，我也不能跟人家随便上床。你不认识他，你不爱他，不爱我的人就不遵守我的道。主耶稣讲得这么清楚，你需要解释吗？不爱我的人，所以我们不要随便讲说，主啊，我爱你，我爱你，
然后一转身又开始做完全跟他的话语冲突的事情。他知道的，他是神，他怎么会不知道？他什么都知道，几亿人每一个他都认识，他都知道。你们所听见的道不是我的，仔细听啊，耶稣说什么？你们所听见的道不是我的，怎么会呢？他说乃是差我来之父的道，神的道，父神的道。妥拉，再讲一次，摩西五经，神的话语，这么清楚，你还要跟我讲什么？中文字我都认得，你上过神学院，我也上过神学院，我不是不知道啊。我上神学院之前，我是国文系的，中文系的，我知道啊，我知道话语在讲什么，他讲什么就是什么，神讲什么就是什么。主耶稣是神，你不认识他是神吗？他定义，他的定义说爱他的人就是遵行他话语的人，而他的话语他说不是他的，是他父的。再讲一次，第一世纪只有这本圣经叫做塔纳赫，圣殿到70年才毁，没有一个使徒向上帝向神借胆宣告说这个已经过去了，他们只是从耶稣所做的每一件事情上证实了神的话是真实的，神的话是永远不改变的，神的话是长存的，直到永远的。我们听太多人的话，我们接受人的话，我们一点都不会去怀疑。我邀请你们回到神的话，认识神的话，这是神的话，你还要什么？我不知道。但愿人不要搅扰我，我要学保罗说，你不要搅扰我，我知道我所信的是谁，我爱我的神，他说要听他的话，我就听他的话。他从来没有讲我的话会成为过去，我的话可以改变，没有，绝对没有。新约作者没有一个人否认神的话，没有，他们照着做，他们知道。是当我们跟这个根源切断以后，我们不知道。我敬重每一位历世历代的教父，他们所做的很多，可是他们是人，他们所做的决定如果跟神的话语有冲突，我选择相信神，我选择相信神的话。如果有一天我要站在神面前，他问我，你为什么没有走那个路，你为什么走这个路，我要告诉他，因为我遵行你的话。如果因为我遵行他的话，我被唾弃，我被拒绝，让他吧，我仍旧选择跟随神他的话语，因为我爱耶稣，我爱我的神，我爱他的话语，你知道吗？耶利米书第一章，我在这里没有把他的那个经文列出来，不过你一定可以找得到的。耶利米书第一章，这位耶利米年纪轻的时候，神呼召他，他有很多的借口，说他年纪小，但是神说什么？你不要怕，因为我与你同在，我会把话给你，你就说吧。他给我话，我就说。耶和华的话又临到我说，临到耶利米，耶利米，你看见什么？我说，我看见一根杏树枝，杏仁，吃过杏仁没有？爱不爱吃杏仁？好东西。他说我看见一根杏树枝。耶和华对我说，你看得不错，因为我留意保守我的话，使得成就。杏树杏花是在春天里面，在以色列地是第一个开花的树，杏树
所以你看到杏树开花了，你就知道春天到了，时间到了，冬天已经过去了。但是希伯来文里面，我不念了，你们学过的人可以念给我听，这个字杏树枝跟留意保守，留意保守是它的字根，同一个字根。明明神问耶利米你看见什么，他说我看见一根杏树枝。你知道十二个支派来到摩西面前争谁是要做祭司的时候，神让他们每一个支派拿首领的杖拿到圣所来吗？到第二天的时候，只有一根杖发芽长叶子开花结果，是谁的杖？亚伦的杖。开花结果就是杏仁、杏树、杏花。神的话永远不会改变，神的话一出来，他要留意保守他的话的成就，从过去到现在一直到永远一样的，这位神是一样的。因此今天我们看到金灯台很奇妙，金灯台在圣所里面。我们再回到今天25章，看到我们不全部念，我们只从31节好了。要用金金做一个灯台，灯台的座和干与杯球花都要接连一块锤出来，金金锤出来，一塌连得，不得了的一金子。灯台两旁要插出六个枝子，这旁三个，那旁三个，这旁每枝上有三个杯，形状像什么？杏花。这多数的一样的字，神的话语带着亮光，他的话语一打开你就看见光。今天我们每一个人借着耶稣基督与他立了约，成为门徒的，你是不是门徒？门徒要学习他的话语哈，身上应该带着光，应该有光，这是他的话语啊。主耶稣在马可福音16章20节最后一节，他说什么？门徒出去，这些门徒亲眼看见复活主，圣经的奥秘打开了，他明白了，他们出去，他们到处宣传福音，主和他们同工，这位复活主已经升上高天，赐下圣灵来的，圣灵住在我们每一个信他的人里面，圣灵又是住在我们里面。哇，神真的是用尽方法，不在乎我们的失败，不在乎我们是怎么样的不堪不配，他就是竭力的，他就是定义的，他就是要住在你里面，你要不要让他？哦，弟兄姐妹们，主和他们同工，用神迹随着证实所传的道。阿们。他们要出去。马太福音28章18到20节，耶稣近前来对他们说，天上地下所有的权柄都赐给我了，所以你们要去，使万民做我的门徒。门徒就是要跟着老师，就是要教，就要听，要学的。学什么？学神的话，神的道，神的妥拉，从他口中所出来的每一句话，奉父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洗，或做给他们施洗。有人说要一定要奉耶稣的名，是的，你要奉耶稣基督的名，你要问他归于谁？归于独一的真神，父子圣灵的名。凡我所吩咐你们的，他刚刚已经讲了，凡我所吩咐你们的怎么样？都教训他们遵守。这些话从妥拉一直到现在都没有改变过，他的话，神的话，你都要教训他们遵守。我就常与你们同在，他不会走开，因为你传他的话，你遵行他的话语，直到世界的末了。知道世界的模样，这位神
创造人希望与人同在，他要一个家，他要有一个温暖的家，但是他所造的人一再的使他伤心失望，这个家一再的被破坏，所以他亲自来，他用自己的生命保证，除掉你们的罪，赐下圣灵，神的灵住在你们的里面。五旬节的时候，圣灵赐下来，这个五旬节就是当年的西乃山，赐下圣灵，把神一切的话教导我们，使我们明白，使我们知道。直到有一天，快要到了，弟兄姐妹们，快要到了，我听见有大声音从宝座出来说，这是在启示录21章第三节，启示录21章第三节，我听见有大声音从宝座出来说，看啊，神的帐幕在人间，神的帐幕，这个会幕就是他自己在人间，天要下来，他住在你们中间，他要与人同住，这句话不能忘记，他要与人同住。我要今天要你们记住这一句话，我的神竟然要与我同住。你预备好没有？你的身体是他的殿，你预备好没有？你这个殿要按着天上的样式造的。耶稣基督就是我们的房角石，我们联络整齐，我们盖一个殿，我们就是他的殿。他可不可以住在我们中间？你欢迎他吗？还是我们仍旧徘徊在同济坛？你一定要经过同济坛，但是你不要徘徊在那里，他在呼召你进来，与他同住。他们就是你，就是我，我们要做他的子民，神要亲自与他们同在。启示录这一句话快要应验了，甚至于我可以说已经应验在有些人的心中了。是你吗？是我吗？神是否可以居住在你的里面？他要做他们的神。第四节我也喜欢念，神要擦去他们一切的眼泪，不再有死亡，也不再有悲哀、哭嚎、疼痛，因为以前的事都过去了。今天你的生命，如果真的有神住在你的里面，你真的邀请他在你的里面居住，你已经清洁了你这个身体，成为圣灵的殿，你不该再有眼泪，再有哭嚎，再有悲哀，也不再有死亡。在这里，在圣殿里面，在圣殿里面没有死亡，只有生命，只有永远的生命。我想我们已经快要靠近逾越节了，我要邀请每一位，每一位预备你的心，除掉你生命里面的脚，也就是罪，除掉，你一定要除掉，除非你不看为宝贵，神跟你同在，你不看为宝贵，他今天就要与你同住，他今天就要在你里面，你预备好了吗？你的心，你里面预备好了吗？我要再一次的邀请你们，我每一次讲到从现在开始，我不是要你们听听而已，我要你们回应神自己，我要你们每一个人站在神面前，或是你也可以坐在神面前，但是我真是邀请你们到前面来，有一个动作。为什么要有一个站起来的动作？你要有一个动作来到他的面前，你要安慰神的心，有许多人需要安慰他的心，
你伤害他的心有多长呢？你此刻，你此刻要爱他，要邀请他，说我愿意跟你同住，我愿意跟你同住，我愿意邀请你来。主啊，让我的里面成为你的圣所。过去我老是不肯进入，我现在愿意，我邀请你们进来，我邀请每一位。你回应，你不需要回应我，不是回应牧师，我不需要你们回应我，我要你们回应神，回应神，告诉他看，来到我里面，到我里面，我的身体是你的圣所，我的身体是你的圣所，来来住在我的里面。我们自己对他说，你要亲自邀请，你要亲自开口邀请这一位爱你，甚至于为你为我倾倒生命死在十字架上的耶稣，神的儿子，邀请他进入你的里面。他何等渴望恢复，恢复他可以住在你的里面，可以住在你的里面。今天我们不再有借口，圣灵和心腹说，来，主耶稣，我愿你来，愿你快来住在我的里面。我的身体就是你的圣所，你擦干我一切的眼泪，我不再有疼痛，我不再有哭嚎，不再有死亡，因为我是在永生的神里面，你在我的里面。你已经吞灭死亡的权势，感谢赞美你，主，我感谢赞美你。我们邀请你，求主你亲自造访每一位，触摸每一位站在你面前，愿意来到你面前触摸他们，让他们知道你是何等的喜乐兴奋，愿意住在每一个人的里面。你要成为我的神，每一个人要对你说，你是我的神，我是你的子民，你是我的良人，我是你的心腹，我眼中不再有别人，单单只有你，耶稣啊，靠，耶稣啊，来，主耶稣，来，来，来。主，我感谢你，我赞美你。在每个人进入深处的时候，在这个时刻，主，我要来祝福他们。当他们站在侍立在你面前的时候，主，按着你所应许的祝福来祝福他们。伊瓦雷黑哈阿多奈维什马雷哈，亚耶阿多奈帕纳维雷哈维耶胡内卡，伊沙阿多奈帕纳维雷哈维亚神雷哈沙龙。耶和华必赐福给你，必保护你，耶和华必使他脸光照你，必赐恩给你，耶和华必向你扬脸，他必赐你沙龙平安。继续来追求他，继续的与他在内室里面待一会儿。我们每一个人与我们的神在内室里停歇一会儿，停歇一会儿，你亲近他，让他来亲近你，让他来医治你，让他来对你说，孩子，你属我，你是我的，我爱你。哈利路亚，谢谢主。